他每天晚上都会突然醒来，不知道来客厅看见了什么，接着又会去书房看看，就这样来回转悠个把小时，最后还是会回到客厅，然后做出了一个诡异的动作。原来他是在选贴飞行图的位置，因为他答应过小程每天都要记录他的飞行路线，这就是老顾的浪漫。他虽然没有明确说明爱上小程，可却越来越纵容小程，温柔只会留给小程。他们常常在一起飞同一条航线，今天去索马里，明天飞阿富汗，这大概就是飞行员的浪漫吧。天空是他们约会的圣地。不过这段时间将老头背着老顾使唤，作为飞行部唯一的领导，他直接就把明年的招飞计划改为只限男性，完全把女飞拒之于门外。而不知情的老顾还在为招女飞而天天爆肝。为了尽快拿出有效的方案，他直接申请暂飞1个礼拜，全心全意专注写方案。小程看出了老顾的难处，便主动申请留下帮他。然而两人都是半斤八两，天亮也没写够10个字。老顾不忍心小程操劳过度，于是便带着他回家补觉，然后第2天早上又开始战斗。小程负责打电话联系各大航校，了解那些即将毕业的女生是否愿意成为女飞，努力工作。小程此刻在老顾眼里变得十分高大上，他不知不觉间竟看淡了。想什么呢？在两人共同的努力下，总算写完了方案。老顾用数据详细的指出了女飞的优势，尽管老顾已经说得很完美，但将老头还是一票否决掉。其实这个周呢，我也做了一个小小的调研。小宋，帮我发给大家。希望大家一起分享一下。2天前，我托民航局的朋友搜集到了各大航司明年的招飞计划草案，超过90%的航司在招飞简章里明确规定，只招男性。看到老顾从会议室走出来失落的样子，小程心如刀割。为了能帮老顾扳回一局，绞尽脑汁，终于想到了一个解决的办法。找我有事啊？关于女飞的招飞计划，我有个好消息要跟你说。好消息？星舰，你知道这个演讲节目吧？看过一些。既然将老头那行不通，那么他们可以去参加一档节目，把女飞的优势等等给公开出来，让吃瓜群众们出来投票，利用舆论的力量使将老头妥协。有相当的可行性啊！那这件事就麻烦你了，一定要认真对待。不是我去，你去。今天是他第1次登台演讲，这个演讲让他费尽了心机。为了让增加女飞在国内的占有量，老顾义无反顾地站上了舞台。优秀的帅哥往往一出场就会吸引大家的目光。这个机长超帅，当机长是不是要考颜值的呀？老顾初次登台表示十分紧张，最坑的是小程偷偷换了他的演讲稿，本来就万分紧张，现在好了直接哑火。不过当他看见自己远处的 CP 后，老顾立马满血复活，他开始认真的演讲，把民航对女飞的排斥以及女飞自身的优势逐一讲给大家听。这正是源自对职业的性别偏见。如果有机会，希望我们航空公司可以提供给女生平等参与选拔的机会。职业从来就没有男女之别，我希望少部分人摒弃成见，更希望大部分人勇敢迈出，在自己真正热爱的职业上发挥天分，实现自我价值。老顾如同钢铁直男中的一股清流，虽然是小程写的稿子，但完全走到了老顾的心底子里去。事后老顾对于小程的恶搞不仅没有责怪，还大大的表扬了一番。谢谢你，我很喜欢你的稿子。那顾教员也不送送我？我妈做了饭在家等我呢。哦，那你快去吧。他其实是想邀请小程回去看小程的破模，可话到了嘴边又说不出来。小程显然看出了他的窘迫，于是便主动岔开话题，好一对怂 CP。随着节目播出被顾妈看到，但她的注意力却一直对着小程，因为这个女孩适合做她的儿媳妇。一旦有了感觉，也不要轻易错过。罗毅是个好姑娘，但不意味着就不能接受新的缘分。老顾听后陷入了沉思，自己不是一个轻易就能放下的人，有些话不能说，有些事不愿做。他孤独已久，可小程的闯入却让他的生活丰富了起来，心中也多了一丝期待。曾经的老顾每天用手机不超过3分钟，可现在一天要充3次电。他在等一个人的回复。随着节目热度不断上升，老顾仿佛已经看到胜利的曙光，不过现实却十分骨感。你的演讲我看过了，非常好，希望有一天咱们公司能够改变招飞计划。那明年
明年的招飞计划已经公布了。看来努力了真的不一定会有结果，但小程却没有选择认命，而是转头就去找到徐总汇报。越级报告虽然很容易得罪人，但却也是最管用的招数。一个是咱们全公司最出名的女飞啊。1小时后，老顾就收到了与会通知。姜老头看着出现在部长会议上的老顾，表示十分惊讶。可接下来还有让他惊掉下巴的事。我和几位董事在线讨论了一下，也看了南庭的调研报告，大家现在对这件事情的看法有了一些改变。董事会决定，明年的招飞，我们将拿出5%的女飞行员的招收名额。女飞的事就这样被小程给扳回局面，并且老顾也重新回到了副部长的位置。你可以复职了，重新回到你飞行部副部长的位置上。我希望你能为公司做出更大的贡献。这是他们的第一次约会，老顾对大排档十分不适应，因为在他印象中的女孩子都喜欢去高档西餐厅，左手锯子右手钉耙，优雅地吃着1分熟牛排。可小程却出乎他的意料，2两2锅头加1碟花生米就能让他开心一整天。随着俩人的接触越来越多，小程总是能在不经意间让老顾芳心大乱。在这场模糊的感情里，小程是主动方，可当你仔细观察细节时，却又会发现老顾的感情藏得隐秘而又晦涩。就这么一个简单的扎头绳，也可以显得这么的浪漫，没有任何一个女生能抵抗得了这样的举动。隔壁桌的小姐姐们表示羡慕嫉妒恨。就在这时，一个有点二的小姐姐主动上前向老顾要微信。小程表示你是吃了豹子胆吗？直接就搂住老顾的胳膊。我不希望我男朋友加别人的微信。要不你加我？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虽然老顾对这个场面意料不及，但心里却十分开心。晚饭结束后，两人刚回到楼下，就碰到了在这里等候多时的宇恒。看着两人举止亲密的宇恒，知道自己必须出击了。半庭哥，我感觉你跟程小姐相处挺好的。其实我一直想问你，为什么研究生毕业之后突然想转行做乘务员了？其实是因为好奇。一开始是有点好奇，不过后来越来越喜欢了。宇恒还是没有胆量说出真相，老顾给宇恒泼了一盆冷水。这么多年，我一直把你当成最好的妹妹。就在老顾和小程感情迅速升温之际，倪总却频繁出现在小程的身边。当老顾下班回来看到倪总的车后，他的第一反应就是上楼去看看，可自尊心极强的他却还是停止脚步。殊不知楼上的小程正开心地喝着倪总的手冲咖啡。这杯子有点意思啊！哦，我在头一天做的，送给你的，手工打造的啊，太好看了，谢谢战哥。小可爱老顾在楼下一直等待，此时此刻他的心里别提有多煎熬。还好就在他即将崩溃时，倪总和小程终于下来了。老顾见状赶忙下车，假装刚到家，看着小程冲过来，老顾心里还是有点小激动，可他还是故作冷静。眼看两人的感情越来越火热，宇恒却主动发起了攻势，选择在顾妈这里下手。拍下合照后，宇恒立马发到朋友圈，这可让正在刷朋友圈的小程很不是滋味。他在刷票圈，突然刷到自己暗恋的男人和他的情敌拍了一张暧昧合照，小程的心一下就堵上了。桌上的美食顿时也不香了，正和他约会的倪总也突然不帅了。倪总发现了他的不对劲，于是也悄悄地拿出手机，果然就刷到了宇恒发的合照。他先是顺手点了赞，可没过3秒却又想起了什么，然后赶紧收回了点赞。倪总的爱比宇恒都还要卑微。老顾作为毫不知情的当事人，面对突然冷淡的小程，他不知所措，于是他试探了一下小程，可换来的却是小程的白眼。接下来的这几天，小程依然是对老顾不理不睬，就算是再蠢也能看出小程的不对劲。碍于面子，老顾不敢开口问，于是他把主意打到了宋宋的身上。程潇最近出什么状况了？南京哥，你平时刷朋友圈吗？见老顾一脸懵的样子，宋宋只能默默地翻出朋友圈那张合照。老顾看后可算是 get 到小程生气的点了，看他这委屈无奈的小表情，本想对宇恒发脾气，可当听到他柔弱的语气后，只能提醒他以后别再乱发这种让人误会的照片了。有点此地无银的意思。就这样，光明正大些挺好的。好吧。第二天，老顾买了2张小程最喜欢的脱口秀门票，费尽心思的让宋宋带着小程去看。因为这几天他发现小程一直都在看脱口秀，于是便想着投其所好。聪明的宋宋一眼就看穿了他的小心思，于是转头就在小程跟前把老顾给卖了个一干二净。小姐，我特意查了，明天你正好没有航班，你说这张票是要请谁看的？
哇，这儿还挺多。两人的尴尬关系可算是缓和了不少。虽然小程心里还是有点生闷气，但至少他已经愿意上老顾的车了。钢铁直男老顾为了哄好小程，那可是绞尽了脑汁。小程也总算是恢复了以往的样子。不过两人还是也没人跟我谈恋爱呀，孟非的时候闲着也是闲着。能捅破那层窗户纸。直到贵州发生洪灾后，陆航成立了援助计划，由老顾带队前去支援，而小程也要义无反顾地跟着老顾一同前去。这次的飞行具有不一样的意义，他们是否能甜蜜而归呢？李总看着幸福洋溢的二人，心中百般不是滋味。他知道有些事情错过了就永远都错过了，命运就是这样喜欢捉弄人。哥们俩同时爱上了一个女人，可他们又不知道彼此是情敌。不过倪总的出现让老顾感到了不安，特别是小程主动搭讪倪总时。我来，运货可是我的强项。而且张哥，你前天熬了一个通宵，也没好好休息休息，正好在车上你可以休息。这么体贴。这可把一旁的老顾看得不是滋味。不过碍于你总是自己的好兄弟的份上，也不能说什么，只能强忍着醋意让小程和他坐一辆车。虽然小程对你总并没有意思，但他不经意间的关心和暧昧，又让你总仿佛看到了一丝希望。从山里出来的他比老顾更勇敢一些，而这次的援助行动给了他最好的机会。可是，一旦老顾出现在小程的视线里，他的存在感就会荡然无存。这也是倪总最纠结的事：兄弟和女人之间该如何权衡？反观小程则是十分单纯，他全心全意放在老顾的身上，老顾的开心就是他的一切。两人就如同热恋中的小情侣，感情在彼此的拉近中飞速升温。本来他们都以为这次的援助只是小菜一碟，结果却比他们想象要困难得多。什么声音啊？地震吗？应该山体滑坡吧。老师好像肚子疼，叔叔阿姨，你们快去看看！啊，走。刚刚山体滑坡老师在寻找学生的时候不小心动了胎气，但他却丝毫不担心自己的孩子，而是让老顾他们去后山寻找小乐。随后众人赶忙来到后山寻找，在老顾的带领下，半小时后终于找到了被困在木屋里的小乐。可木屋只能承受一个成年女性的重量，所以由小程进去。最终两人还是拗不过小程。我来。哎，不行，太危险了，别逞强了。这个时候谁适合谁上，不要耽误时间。只能让他去冒险一试。虽然小程体重刚好足以让木头承受住，但是由于他的失误，让孩子和自己都陷入了危机。此时得老顾再也管不了那么多了，直接就冲上前来救出小程。小乐，你稍等一下啊，别乱动。小乐，立球！刚刚的动作让木屋一下就不稳定了，眼看着就要塌掉时，林奕成居然不顾危险冲了进去，强行把小乐给抱了出来。大家都不由得对他刮目相看。我女儿兜兜跟小乐年龄相仿，那种担心孩子的心情，你们是不会懂的。这次的救援让大家都更深刻地了解了彼此，而小程也和夏至破镜重圆，恢复了好闺蜜的关系。人家都说了，闹过矛盾还能再好的，那才是真的好。就是好，就是好。行，那我不。给我去屋里拿东西。可以，你轻点，你别累我。哎。此刻内心波澜，表面却正在装睡的他，知道睡在旁边的小程正深情地看着自己。快睡吧。老顾实在快受不了他那直勾勾的大眼睛，可小程却依旧目不转睛地看着他，脑子里不断涌现出白天时老顾救他的画面，那种经历过生死相交的瞬间。小程现在很确定自己内心的想法了，所以他大胆地做出了冲动的行为，柔软的香唇轻轻地落在了老顾的脸颊。老顾轻微抖动的手指已经证明了一切，小程满足地闭上双眼，而躁动的他却睡不着了。半米的距离在这一刻成为两人之间最后一道防线。老顾小心翼翼地吐出一口气，可不停抖动的手指让他久久不能平静。他好不容易才闭上了眼睛，可小程又伸出了他不安分的小手。老顾内心挣扎了许久，最后还是紧紧地握住了他。就这样，两人幸福地睡了过去。隔天一大早，老顾小心翼翼地抽出他的左手，而他对小程亲密的动作却被刚醒来的倪总看到。他知道自己再不行动就晚了，所以他主动向老顾摊了牌。喜欢他，他是我最喜欢的学员。只是学员，没其他意思。怎么可能？那就好，毕竟在公司你们也算师徒，你要喜欢他，我还真有点为难。老顾听后顿时就明白了，原来好兄弟也喜欢小程。你觉得我跟陈潇合适吗？怎么？觉得我不够好，配不上他？没有，怎么会？
哥们儿情路刚有点方向，你得支持我啊！在兄弟和爱情的面前，老布还是选择了退缩，而不知情的小程还满怀期待的来找他。他本以为经过昨晚的事后，两人的窗户纸也算是捅破了，可老布突然的冷漠却让他不知所措。他不知道为什么老布毫无缘由的就开始闪躲他。他干嘛去了？不放进车子，去检查一下。不久后，援助行动结束，他们也返回了潞州开始工作。这一路上，老布的异样让小程感到很担心，所以他还是决定问个究竟。我喜欢你，你是知道的吧？为什么忽然开始躲我？如果我之前有什么让你误会的话，我很抱歉。你只是我的学员，仅此而已。你的意思是，你冲上飞机救我，爬进废墟救我，我们一起准备演讲，一起庆祝，都是我误会了？我的确从来没有对你有过任何超出界限的感情，也希望你不要再有其他的想法。老布违心地说了狠心的话，字字诛心却勾据带着不舍。他们还没开始的感情就这样被老布给扼杀掉了。暗自神伤的老布只能来到妈妈的家里，用打扫卫生来转移自己的心事。顾妈一眼就看出了他的不对劲，但是儿子不肯说，他也没办法。老布也是够狠心的，就没有给小程一点遐想的空间。这关上的不仅是一扇窗户，而是两人之间的希望。老布狠心地把关于小程的一切抹除掉，两人又开始回到了当初尴尬的局面。小程开始忙碌他的考核机长之路，老布也开始忙碌他的安全守则。两人突然之间就断了联系，但是在深夜里还是会忍不住想着对方。往后的这段日子里，他忙着竞争副总，他忙着考核机长。你们聊，我先去准备室。老布的绝情让小程仅存的希望彻底破灭，看着心上人被兄弟光明正大的追着，他装作毫不在意的。今天是你第一次坐左座吧？送你个礼物。一边走一边小心翼翼偷听，两人听到动静后，抬头一望，那尴尬的瞬间都能抠出3室一厅。小程也在他面前故意搞事情，转头就直接当着他的面用起了你总送的钢笔。老布此刻那煞白的脸开始发紫了，此时此刻还不承认，连我都看不起他。终于结束了这一天的飞行，两人全程除了工作并无交谈。老布似乎是有点赌气的说道：“还有一件事要跟你说，以后你不再是我的学员了。”什么意思啊？既然转了左座，以后就需要你自己领悟和学习，从每次的大单机长身上学习不同的长处，只跟着我飞，反而会阻碍你的进步。知道了。小程虽然在他面前装作一副毫不在乎的样子，可回到家后的第一件事就是记录他和老布一起飞过的航线。一天中也就这个时候最开心了，看看老布做的有点做了吧，连个窗户都不敢打开，却在那儿悄咪咪的透过缝隙偷偷看小程的一举一动。本以为两人会就此没了联系，岂料第二天两人一起登上了陆航头条丑闻。他和老布同住一个小区，被有心人拍了照，而且他接受倪总礼物时也被人给拍了下来。这些照片经过 Air 处理后，小程变成了脚踩2只船的陆航女飞，同时勾搭双部长，才短短半小时就人尽皆知了。小程刷着新闻，底下全是诋毁谩骂他的评论，已经没了脾气，但突然刷到老布出面澄清的评论：程潇只是我另一套房子的租客。其二，我并未订婚，更无恋情。特此声明，谣言止于智者，望自重。本就伤心的他现在更是透心凉了，于是他马上拨通了老布的手机。程潇，你做这些是为了你自己，还是为了我？我当然是为了你。因为你是我的学员。现在已经不是了。说出这句话，他用尽了全力。听完这句话，老布今晚肯定要失眠了。第二天一大早，陆航就召开了全体会议，江总更是在会议上点名批评小程作风有问题。他只看结果，却不调查清楚原因，就给小程下了定论。面对江总的故意为难，小程这次没有再坐以待毙，他主动站出来澄清了此事。实话告诉大家，4年前我就租在那儿了，这是我的租房合同和所有的转账记录。4年前我还在货运部工作，我根本就不认识顾部长，是直到3个月以前，我才意外得知，我的房东是顾部长的母亲。我承认，我是喜欢她。他真喜欢顾部长？但是帖子里说的绯闻完全子虚乌有，因为他根本就没有接受我。
从今天起，我会从顾部长家退租的。老顾看到他撕毁合同那一刻，心如刀绞，口是心非的他还去找倪总解释，此刻还是不愿意面对他喜欢小程的事实。而小程现在也面临困境，搬出老顾的房子就没地可去了。之前买的房子由于资金暂缺，所以装修计划也停止了。但他刚刚已经放出了狠话，无论如何今天一定要搬出去。他只好来到自己买的那套房子看看，却意外的发现房子居然已经装修好了。叔叔联系了我，而且出钱重新启动了装修，估计是想给你个惊喜。此刻他才发现，原来世界上最爱自己的男人一直在默默的付出，并不求回报。他有一个奇葩嗜好，每次只要遇到感情难题，都要来找他师傅交流交流。你们俩这是什么时候的事？从南山回来之后，程潇找我谈了一次，然后你就给人拒了，为什么？我还没想好。可他的表现却让他师傅感到很失望。平时做事这么雷厉风行的人，在感情上优柔寡断。师傅的话让他受到了极大的感触。事后，老顾从宋宋嘴里得知小程今天就要搬家了，于是他以最快速度赶了过去。在路上本想好了一堆话表白，但小程打开门见面的那瞬间，老顾又全憋回了肚子里。他很想让小程留下，但该死的自尊心又在作祟。新的租户下周就会住进来，全身上下估计也就剩这张嘴硬了。可他前脚刚放完狠话，还不等小程服软，霸气的倪总就带着搬家公司上来了。这下不搬也不行了，自己犯下的错只能自己扛了。小程真的很刚，被老顾残忍拒绝时他没有哭，被江总点名批评时也没有哭，被全路行误会时也没有哭。哎，别碰那个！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可是，在被工作人员不小心撕坏了他的航线图后，他彻底绷不住，躲在厕所里哭了一个下午。因为这已经是他和老顾最后的念想了。当晚，小程就快速收拾好行李搬走了，老顾却坐在阳台一直偷偷地看着，直到灯熄灭后才敢凑上去。他就这样远离了老顾，留下了一个万分不舍的老顾停在原地。聪明的宇恒早就察觉到了小程和老顾的一样，所以小程刚搬走，他马上就找到顾妈，想把小程退租的房子租下来。只要能和老顾有接触，哪怕是一点点关联，都会很开心。那套房子我暂时还不想出租。老顾的回答让宇恒瞬间心塞了。往后的日子里，小程开始了新的生活，但老顾却时常待在小程住过的房子里发呆一整天。哪怕是找到一个小程的随身物品，他就会忍不住嘴角上扬。他后悔了，要是当时能果断一点，就不是现在这个结果了。从这天以后，他很少接触到小程。今天飞西安82拐3航班的范机长突然腹泻，请了病假。82拐3？啊，对，晚上8点半的。稍等，我看一下今天休息的人员。命运喜欢将他们牵扯在一起。这样吧，这班我来飞。顾部长，这趟航班有程潇在。您之前有特别交代过，尽量减少。今天情况特殊，休息的人员不够带飞资质，我去吧。老顾带着一丝期待的主动申请滴滴带飞，或许这样还能见上小程一眼。咖啡赶紧喝了，别打翻了。不是我喝，我不喝，谢谢。也不是给你喝的。而随后，就在他们准备起飞时，飞机却突然断电了。原因是凡哥不小心摔了一跤，把供电接头给撞掉。老顾完全不了解清楚原因，直接就上报了公司。等倪总匆匆赶来想替手下求情时，谁知老顾已经上报完毕。凡哥这下不仅要停工3个月，甚至还要面临被开除的风险，在他本就困难的家庭上更是雪上加霜。事后老顾得知真相后也有点自责，但他并不认为他的做法是错误的。王凡是我兄弟，看在我和你之间的关系，你不应该这么苛刻。王凡的事，对不起，但我不会因为他是你的手下就放宽标准。这起事件很有典型性，要去深究背后的不安全因素，所以我才上报的。王凡骨折了，躺在医院。你知道他家什么情况吗？他老婆是全职太太，还有2个孩子，生活已经很拮据了。现在3个月不能开工。老顾的强硬导致倪总和他产生隔阂。有时候真觉得你很陌生。